广东十年爱情故事。人在广东，等一下，我先把这句找到来。人在广东一经，不对，人在广东已经漂泊十年，人在广东已经漂泊十年，有时也怀念当初也希经已改变，让这天空将你我相连，怀念你。还可以还可以，谢谢冰雪霸王座的飞机，恭喜冰雪霸王座粉丝团升到25级。广东人表示听不懂，什么情况？现在直播间人均广东人吗？为什么每次我唱粤语的时候，直播间就涌现出一批广东的同学来？平常怎么不见人呢？所爱呀、啊，一生所爱也还可以。呼呼，谢谢我们英英英同学开的伯爵。你也和千然一样，期末考试考得比较好。妈妈给了零花钱的奖励吗？春去白了，花发落寞了，思量剪下一缕愁丝，折磨让人忙。情人断了肠，情天各一方，情深与你相见无望。繁华落幕，离人难敢诉衷肠。昨夜又见当年弃我不归郎，今夜太漫长，情凉孤泱泱，情人比枯叶瘦花黄。我应在江湖悠悠，饮一壶浊酒，醉里看百花深处愁。莫把那关外野游，留佳人等候。梦里上此情高几楼。啊，这个笑很难哎，火火哈哈哈哈。听说学唱戏的练这种笑都要练很久。繁华落幕，离人难敢诉衷肠。昨夜又见当年弃我不归郎，今夜太漫长，
斤两谷洋洋，今人比枯叶瘦花黄。我应在江湖悠悠，饮一壶浊酒，醉里看百花深处愁。莫把那关外野游，留佳人等候。梦里上此情高几楼。我应在江湖悠悠，饮一壶浊酒，醉里看百花深处愁。莫把那关外野游，留佳人等候。梦里上此情高几楼，梦里上此情高几楼。学曲艺的，但是唱歌跑调，不应该啊。一般来说，就是如果是从小练这种戏曲的，唱流行歌都特别牛逼，因为那个戏曲的那个气啊，比流行歌的气要难很多很多很多。就他们要气很长很长，才可以把那个戏唱好。就从小练那种什么咿呀这种东西的就很难。如果说是唱戏的，一般流行歌都唱得特别好，怎么会跑调呢？不应该吧。就好像你们看有一些学美声的或者学民族唱法的，虽然他们唱流行的时候可能会听着有一点点奇怪，就是因为他们已经习惯了那种唱法之后，唱民族唱啊唱通俗的时候会有一点点那种腔调，但是走调一般不会。对，而且气会特别长特别好。我还挺羡慕的，但是现在我去练已经晚了。戏曲这些要从小练，我现在最多学习一些比较科学的发声方式，还有的就弹钢琴的五音不全就更不应该了吧。我一直觉得自己音准节奏还行，是归功于我是很小的时候，大概3岁吧，我学电子琴，就是那种键盘。后来学到6岁左右，啊，考完6级了，我就没学了。我那个时候是真不喜欢，就完全是我妈逼我的。那我妈每天跟赶鸭子上架似的逼着我练琴。后来上小学了，就6岁嘛，上小学了，我就实在不想再学了。我跟我妈说，我说我就是不想练琴，我就是不想学。然后我妈当时可生气了，我妈说不想学是吧，那你以后什么也别学了。所以那个后来我不是学二胡的时候吗，学二胡的时候我是自己跟我妈说我要学二胡的，那个时候我妈都不同意，可不相信我了。她说你当初不什么也不要学吗，怎么现在又说你要学二胡什么的。其实我那时候学二胡也是一时新鲜开始学的，怎么回事呢？那时候我们学校有一个老师，音乐老师，你们知道小学的音乐老师就是那种混日子的，又不教你什么东西，然后一般都自己在学校里办个那种班，培训班一样的那种。我们的音乐老师呢刚好就是一个拉二胡的老师，他就自己在学校里办了一个培训班教二胡，然后整天就忽悠学生去他那儿学琴。然后我们班已经半个班都被他忽悠过去了。然后我看着，然后我当时周围的好几个好朋友都在学二胡，
然后我就说我也想学，我其实是想跟他们一块玩。我跟我妈说，我说妈我也想学。结果我妈说你要学是吧，结果她最终也没有让我在那个音乐老师那儿学，我妈自己又给我找了一老师。我妈的一个同学刚好是我们那边一个江二湖特别有名的一个老师，但他在南昌，他是师范大学的老师。然后我妈的那个朋友就把他的徒弟介绍给我了，他那徒弟在鹰潭江二湖，对，就是我那个二胡老师，姓上官。然后我妈就然后跑上官老师那儿去学二胡去了。所以最终我还是没有办法跟我的朋友一起在同一个老师那边学琴。谢谢星星的四个飞机，对，失算了。我妈当时肯定早就知道了，她心里还想着，哼，小样儿，跟我耍心眼儿。我现在想想，好像真的是啊，作为一个过来人，对不对？就好像你现在碰到一个几岁的小朋友，就是感觉那种，就是你在想什么，就那点小心思在我面前摆弄呢的那种感觉。哎，想想自己小时候肯定做过很多蠢事，一眼就被我妈看透了。还会弹电子琴吗？我键盘会，但是基本上也都不太记得了，但是键盘上的音我还认得。嗯，对，我吃的盐比你吃的饭都多。
you go, I'll be there, and I'm gonna be here forevermore. Every single promise I keep, 'cause what kind of guy would I be if I was to leave when you need me most? And forever keep in my angel close. 我在想，如果我从小就已经能掐会算，想到了我长大之后要做主播的话，我肯定从小就开始学好多东西，学唱歌，学乐器，学跳舞。可是谁能想到啊，谢谢要取个长点的名字送的飞机，谢谢桃子 6X 开的骑士。成千上万的交错，还要学吹牛皮，这玩意很难学的，学相声的。那就没有童年了，也不会啊。我即使不学这些东西，我也觉得自己童年好像没有太多的乐趣。我之前有在直播间说过吗？我说我从小到大就是基本上在我们那个城市里就是一个怎么讲，家和学校两点一线的人，也不怎么出去玩，我妈管我管得比较严。但是想想，估计那个时候如果我妈真的逼我学这学那，我可能也会反抗吧。应该会。就觉得啊，你让我干这个干那个干那个干那个，就很气。我是属于那种表面上不会反抗，但是内心里会不服气的那种，不敢反抗，但是内心暗搓搓的心想，哼，就不这种。对，叛逆少女。然后就被混合双打。我妈对我现在的成绩还满意吗？你说我现在过的生活吗？她还挺满意的。也不能算是满意吧，怎么讲，像我们这一类的属于是非正常的人生轨迹，就是跟他们那老一代的人内心里觉得的那种，就是一个小孩应该怎么样怎么样的那种是不一样的。因为在他们那年代没有我们现在这种职业，所以他其实也说不好对我满不满意或者怎么样，他就觉得我现在自己能养活自己就挺好，他就不需要太操什么心吧，只能这么说。主要是他现在也没法从我这儿挑什么毛病，因为我又比较老实，除了直播就宅在家。
以前没有现在这么多工作的事情的时候更宅，就每天都在家在家在家，他也不用操心我什么，反正我每天晚上就上来直播，他也知道我老老实实待在家，他也知道我不爱出去玩。我现在除了没有对象他不太满意之外，别的他都挺满意。谢谢一瞬间成为阿冷的歌迷送的三个飞机。但我感觉如果我真的找了对象，对于他来说他反而觉得要操心的事儿多了，你们说是不是？我妈现在还老跟我说什么成家立业，成家立业，先成家再立业。这话感觉像是跟男孩说的。没，他主要是觉得我现在年纪大了，他怕我再过几年没人要。他老跟我说，女儿你都26岁了。对，他的逻辑是这样的，就是你年纪越来越大了之后，你只能找比你年纪更大的，可是比你年纪更大的那些又看不上你这个年纪的，他们会找更小的。他说那你怎么办？对，他可操心了。我自己无所谓啊，我反正心挺大的。做好下播后你妈和你再一次促膝长谈的准备了吗？应该不会，应该不会。他现在我这周等一下，我这周还有一条鱼吧没有发。你们等一下，我先发一条鱼吧，好吧？我们主播每周要发三条鱼吧，等我这周还有一条没发，他们说让我在0点之前发掉，你们先等我一会儿啊。这已经紧急催命来了。我怎么打不开斗鱼 TV 啊？斗鱼又炸了吗？哎，你们打得开斗鱼首页吗？我这边怎么打不开啊？上面显示什么网络连接错误什么的。啊，你们打得开啊？拉苦怎么办？我电脑打不开，你们等一下，我手机发一条吧，但是因为我现在是用手机做摄像头的。我等一下，我先用手机发条鱼吧，等我一会儿。哎呀，怎么这样？我还以为是星期天呢。我的鱼吧。
乘着伴奏，我们拥有这样一起飞。遇见了你，总感觉特别熟悉。云发出，我手机也打不开了。我想全部是问题，等待总让妈，你们用酒店的 WiFi 连的网吗？你们那边打得开斗鱼吗？嗯，对。我这边为什么就是说连不上呢？我电脑手机都连不上啊。我任务要做不完了。啊，你们都进得去，只有我一个人进得去吗？我的号出了什么问题吗？没事没事，不让拍拍上网了。那我还是切回来直播吧。我让排排帮我发了，我登不上去。葵花解释手，嘿嘿嘿。说截止到星期六的，我也不知道，我以前都是卡着星期天。成了罪。
我们多虚伪，你让我的好变成一种罪。完美并不美，当你爱了谁，我的完美也只是完美并不美。我们多虚伪，你让我的好变成一种罪。完美并不美，当你爱了谁，我的完美也只是不完美。谢谢终于有冷的飞机，谢谢小 Q 的飞机，谢谢冷漠之狼的飞机。我现在看看这台电脑上还有什么有限的伴奏，看看有什么我很久没有唱的歌。哇，这首歌我现在应该唱不上去了吧。搜不了歌词就很烦。对啊，在国外搜不了伴奏，搜不了歌词。哎，这首可以。重来。这首歌是 Mariah Carey 的 We Belong Together。I should have held it tight and never should have let it go. I didn't know nothing ever story, ever story. I lied to myself. I couldn't fight it, but I'll never be without a love. Never imagine every city, every side of self. Cause I didn't know you, cause I didn't know me. But I couldn't know everything I never felt. Love feeling, love feeling, not and don't you hear your voice. Oh, even touch and kiss only cause I don't have a choice. Oh, wouldn't give to have a life by my side right here. Because baby, when you left, I lost a part of me. It's just so hard to believe. Come back, baby, please. Cause we belong together. What's a megaly on the Times Square Road? Who's gonna talk to me until the sun comes up? Who's gonna talk to me?